里好。对，在楼下。老肖好。哎，两边都打过招呼了，老肖也跟大家问声好吧。大家好。休息够了，老肖，你不要以为你上台是来问好而已哦。刚刚我跟董事长商量，就是说要找一个人上台考他随堂测验，你 OK 吗？可以吗？我当然啊。啊？怎么样？开什么玩笑啊？我当然啊。怎么有点心虚？没问题啊。真的哈、哦？那我们就请董事长出题了。来来，那我就不客气喽。不客气，请你。举出人风度的三个特色，三个，哎，随便讲三个就好了，这么简单的问题，这么厉害啊？那就中英文双语了。广角自拍漂亮，140度。好，再来一个，再一个，背光拍照漂亮，而且是超越所有的手机，对不对？对，第三个。Zen UI Zen Motion 好、哦、Zen Motion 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厉害厉害，我当然知道啊、哎、你起码是个修法呀，快一点，当然知道。阿诺你讲一下啊，什么是 Zen Motion 啊？Zen Motion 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一个是功能是、嗯、它是一个快捷功能，哎，很方便，是待会、哎、我现在可以试吗？可以啊可以啊，哎哎，好专业的代言人，完全不照脚本走，非常棒。哎，那我们要怎么办？继续啊，是啊，来一个是啊。哎，大家有没有看到现在屏幕是黑的？对，休眠状态。当我想要立刻拍照的时候，写什么 ？C 就会进入拍照模式耶！看到没有？这就是 Zen Motion。不需要在那边解锁拍机 ，Zen Motion 就是写一个字，对，写一个单字就进去了。但这只是拍照而已。如果你要用计算机，你要用什么行事历一样，画一个你想要画的。对，刚刚董事长都讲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对，三个都答对了。是，你还有什么问题要问老肖吗？好，那你最喜欢什么功能？我最喜欢了，我最喜欢的是广角自拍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合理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常常很多人会带一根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对，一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一根要拉很长，拉很长哎。那个地方还不给带，迪士尼就不给带。对，而且那时候上飞机也是违禁品。对，麻烦。对呀、啊嗯，我们的广角自拍够广，不需要那一根了、啊，广到。广到什么地步？什么地步？来看看，你是说现在来拍一张的、啊？哎，好，来啊，来来来来来，多一点，因为好啊，来来来来，既然是广角，我们多放几个人进来嘛。是，哎，我们的 Zenny 也来了啊 ，Zenny 也加入啊 ，Zenny 头很大，进得去吗？有位，当然了，没问题啊。一、二、三，你看我站这么边，我都进去了耶，耶。成功成功，有吧？哇，你董事长，真梦兔，你要比个兔啊，比个二，来再一个，再一个，比个兔来。哎，我在故意站得很开，让我都进去。来，那个 Zenny 也比个兔啊，比兔啦，兔。好，麦克风先放，来，董事长，我们比个兔哦，因为是真梦兔嘛。耶、yeah, ，有没有我？我有没有在里面？哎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哎。耶 ，Zen Mode 2超广角自拍成功！成功！好的，谢谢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棒的！你看，尤其 Zenny 啊，它是黑黑的，可是它在里面颜色的鲜艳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给观众看一下，这是刚刚真的现场直拍的，现场，现场。好，掌声给老肖鼓励。耶！好，也谢谢董事长跟我们的分享哈。那我们这个暗光侠哈 ，Zenny 在画面里面也是可爱的不得了。我们三位英雄都到齐了，合个影吧。董事长您站在中间，好，老肖也帮我们拿一下 Zen Mode 2好吗？好，来，我帮你拿麦克风。
请各位媒体朋友帮我们捕捉一下我们最佳代言人金曲歌王萧敬腾，再加上今天我们隆重现身的暗光侠 Zenny 我们的吉祥物，再跟我们的董事长合影，也请现场的粉丝啊，我们的 Zen 粉们也帮我们多多宣传一下，把这个照片散出去，打个卡，告诉大家你正在全球首发的 Zen for Two 台北亲人体验嘉年华的现场。稍待片刻，我们就要开放我们的体验区了，同时我们也要准备啊，要来公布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了。好，好，谢谢老肖。哎，今天是我们董事长代言人吉祥物合体的日子。好，也再次提醒大家，今天现场我们每个人限供一机，因为我们是争取到首发的一批货，希望每个人都有机会买到，而且还可以得到 Zen Power 以及 Zen Power 的皮套。好，我怎么感觉 Zenny 蠢蠢欲动啊？ Zenny 你还不想下台啊？你有什么事情要交代吗？ Zenny 啊，哎呦，跟老肖讲悄悄话，小心你这个嘴巴不要刺破他，好贱，懂了吗？老肖他说什么？好、oh.他说该是让大家知道最重要的那件事情哦，就是 Zenny 要吃饲料了，对不对？不是的，那是什么呢？你讲清楚一点嘛，什么事儿？价位、哦、我们把舞台再交给董事长，来，老上到完全了解，完全了解。好，那就让我们进入重头戏，价格请看价格。Z1551ml 1.8G Z3560 2GB RAM 32GB ROM 6990，新鲜年有奖，6990。还没旗舰级的来了。3GHz Z3580 4GB 32G 8990，太超值了， CP 值超高的，好便宜，谢谢。好，再来哇啊！假装没看到，假装没看到，等得太兴奋。1.8G Z3560，2GB 的 DRAM， 16G 的 ROM， 多少钱呢？5990，哇，好便宜哦！还是性能怪兽哦，还是性能怪兽哦 ，Z3560 哦。好，再来，1.6G 的 Z2560。2GB 16G， 我们还是有4990。天哪，这是性价的 Everyone。 还有Zen Power 从49开始，449起跳，哎，掌声鼓励啊！9000mAh 耶 ！Front cover 从699开始，耶，也是超希望大家能继续来支持 Zen Power， 好不好？好。